萝卜。哇，就这么一会儿，一小桶，拿去喂鸡。这一桶拿去喂鸡。还剩9%的电，抓紧喂鸡。鸡特别喜欢吃这个萝卜叶。婆罗门鸡，婆罗门鸡，来，蒲公英吃不吃？蒲公英，清热降火。清热解毒，降火。还剩5%的电，抓紧吃。来看一下这个鹅，刚刚死掉3只。小鸡进来干嘛？走出去。刚刚挂掉3只鹅，可能是昼夜温差太大了吧。今天又是雨天，白天还是给它保温一下吧。昨天白天天气很热，这边薄膜都掀开了，可能是昼夜温差太大，死掉了。死掉3只，现在白天都躲在这个灯下面取暖，说明这个气温还是有点低啊。谁把屎拉在你身上，大哥？是不是？是不是？吃饱了，现在吃饱了，休息呢。看一下盆里面的温度是多少？温度是16度。这边的温度是16度，灯下面可能是20度，20到30度之间吧。今天是第4天，这个鹅刚刚出壳，还是需要保温一下的，不然很容易被冻死。
是不是小鹅？喝水。哇，这下面很烫。来，吃，吃不吃？还有一种可能就是吃蔬菜和草吃多了，都过来了。青菜吃多了以后呢，对它的肠胃不好，容易拉稀拉肚子，得那个肠胃炎挂掉。所以还是给它以饲料为主吧，少吃一点蔬菜。